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染城。喜欢这个替身解说系列的观众朋友们，麻烦多多三连支持一下 UP 吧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JOJO的奇妙冒险不灭钻石之中，真实身份最为神秘的，拥有着连替身之剑都难以洞穿的超强肉体的，惧怕噪音的，直仓卫启龙的替身大地风火了。这个替身的名称 Earth Wind Fire， 是取自成立于1969年的同名美国著名摇滚乐队。至于这个本体的名称呢，或许是来自于历史记载上第一个被派出访欧洲的日本人直仓长。在说这个替身之前啊，或许大家更关心的是他这个本体，对吧？哎，那我们就来细说一下这个本体为先呢。直仓卫启龙呢，最初在漫画第12卷第80页中登场，其服饰的设计包括了一对上下颠倒的早期飞碟图标，两个刻有 ET 的五角星，以及一个无限符号，左右分别有着日月符号。非但如此，就连领口都带有着星环的星球图案，鼻环更是连接着耳朵，而且精灵式的尖耳和绿色圈圈眼也都和人类啊没有任何。